这年轻人，我操！2,000 years later， 姐，我喝口奶茶。我操！面对疾风吧！你别笑。给你看看我们家的恶犬，要不我看你们有点不尊重我呀！过来，来，儿子，过来，狠一个，来，给他们狠一个，狠一个，来，呲牙，来呲牙。喂，物业吗？你好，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吗？我跟我媳妇吵架了，她要跳窗户，你们派人过来帮我解决一下吧。这是您的家务事，我们解决不了。什么解决不了啊？你们窗户这么结实，它打不开啊！哎呦我的妈！他都搞半天了，还打不开。北京的拼图给他整整1天了，马上就拼完了，走，我们去整一下。进来，什么知识？我你别来搞，不用你帮忙，马上做好了。啊，我拼完了，不用。哇，你真的太牛逼了！等我有钱了啊，我干活都得挑日子，天冷不干，天热不干，星期六星期天不干，逢年过节不干，初一十五不干，阴天下雨还不干。现在不行，现在没钱还得干。妈，我想吃这葡萄，你尝尝甜不甜？你尝尝，嗯。对。让吗？老板让真整吗？有钱，我看，哎，小真不错。行。妈，我咱买个西瓜就走吧，要不？行吗？你想吃西瓜？嗯，我跟你说，买西瓜之前一定要拍一拍，听听熟不熟，好吗？嗯。这绝对熟了，这绝对熟。儿子，走吧。钱包掉了。哟，益达准备好了吗？益达，走了，上车。老哥本。老司机，我再来往，我要手里的